不要用喉咙唱歌，千万不要用喉咙唱歌。以下3步让你的声音好听10000倍。我们很多人平时唱歌，他都是这样的：搀扶，管他天不长地不叫，别哭，因为有我把你守。停，太难听了，好生气了。声音又难听又白，还扯着嗓子，扯着脖子。今天3步教会你不用喉咙唱歌，练完立刻听到变化。准备好。首先我们第1步，先把我们的发声通道给打通。其实也很简单，怎么打通呢？找到一个哼鸣的位置，你假装闻花香，深吸一口气，然后你保持住这个吸气的状态，憋住，保持这个状态，别松。现在用你的鼻子轻轻的哼，好，这个你已经保持延续的这个状态了，对吧？你在哼的时候，你可以摸一下你的鼻子啊、颧骨啊，它如果都在震动，那就对了。好，第2步，保持这个哼鸣，慢慢的张嘴变成你会发现好像突然我的胸声也有了，它从你的鼻咽腔的头声共鸣已经连接到了胸声，这个发声通道，你看共鸣腔体它就有了，既有上面的哼鸣的这个高位置，又有这个胸声了。第3步，我们现在用呜的方式去唱我们想要唱的歌曲。好，你记住这个的这个状态。搀扶，管他天不长地不久，别哭，因为有我把你守。发现没有？当你有了这个通道，你既能保持住这个位置，声音又有厚度，又集中明亮。如果你想和我学唱歌，请点击头像联系我，学习2个字，我会邀请你来到我的课堂。